Hello，大家好，我是火神我们好久不见了哈。本期视频一共是以下几个主题哈。第一个是中概的回调它是什么情况啊？是说上是什么情况哈？然后第二点是未来的风险哈，第三点的话就是我个人的操作方案的调整哈，以及就是我最近这段时间在干嘛的一些分享吧哈，就是闲聊哈。我们先讲第一个主题哈，中概现在这个情况它是在回调啊，这个大家不用怀疑，它这个是在回调啊。至于这个回调的幅度有多大啊，有多久哈，这个还得看具体情况。但是就是我个人看来吧，它可能会回调到下周二或者下周三结束啊，可能会还有4-5个交易日的回调时间哈。至于回调是回调到位之后它怎么走啊？就是说开始反抽啊，还是说反抽之后继续往下，还是说它根本不反抽，就是直接再往下啊？这都是有可能的哈。但是概率上来说的话，它是反抽的概率会比较大一点哈。这里的回调是正常回调，大家不用恐慌啊。这里不存在就是破砸新低的那个力量哈。中概互联是不存在这个情况的哈。这里就是说中概互联它包括很多股啊，像腾讯啊、阿里巴巴什么的哈，还有什么京东什么的在这里面哈。但是我们单独讲一讲阿里巴巴哈，因为有比较多的粉丝朋友们可能是就是关注我这段时间关注我，可能就是我讲比较多的阿里巴巴，所以阿里巴巴单独再拎出来讲一下哈。阿里巴巴我是上一期视频我已经提示了，在182，忘记了我是182还是184吗？应该是182吧。我是说在182之前是我个人会做出就是清仓式的操作啊，就是我有一个账户就全清的嘛哈，我剩另外一个账户剩一点嘛，是这个情况。它也是如期回调了哈，但是大家不用太过于恐慌哈。可能大家也不会很恐慌吧，总共才回调了10块钱左右哈。这个我个人的话会在165和以及165以下就是分 PDC 哈。如果说万一它没到这个价格，我就是说我也不操作，因为我还有一部分仓位嘛，还有另外一个账户还有一部分仓位，我也不操作啊。再涨直接涨反弹的话，我也无所谓，是这个情况哈。阿里巴巴这个股价已经非常低了，大家且行且珍惜哈。中概互联讲完了啊，就是讲一下未来的分享哈。这里大家要注意啊，下周二还是下周三，美联储是马上要开会了哈。这里很可能会有什么比较重磅的消息出来啊。在这个期间哈，整个市场的风险是非常大的啊。我之前本来是有发一期教大家买一些那个做空仓位的那个，买一些做空的仓位哈，拿半成仓位来做空哈。我本来是来对冲了，我本来是有发一个视频，但是因为那期视频就是当时我讲的比较多的股是出财报暴跌，其实但是我盘后了解了一下，他们并不是出财报暴跌，然后所以我就把那个视频就是删了哈。虽然我在视频里面强调了，因为当时我只是看到他们暴跌，我并不知道他们没出财报哈。但是还是犯了这个错误，所以我就把它给删了哈。因为我个人的话，我录这些视频的话，就是说比较是有点像即兴，就是说想到什么说什么，我没有事先有个预稿，就是我只是大概考虑一下这个视频讲几个主题是这样子，然后就开始讲了。然后像是脑海中的一些数据啊、一些记忆啊，以及一些看到的情况，很可能就是说我只是直接就拿出来评论，或者说可能有的时候会有漏洞，但是大家希望大家粉丝朋友们不要就是说太在意这些小小的瑕疵啊。因为最主要的还是一整个对这个股市一整个思路，以及接下来的方案，这个以及心得方面的分享哈，这个才是最主要的哈。好，我们这个再讲回来下周二还是下周三是有一个美联储的会议啊，这个一定要特别注意哈，如果这段时间如果有就是说尽量保持空仓吧哈，也不是尽量本来就没有仓位的朋友尽量保持空仓，等这个会议结束后再说啊。已经有仓位的朋友们这个就比较难处理，已经有仓位朋友们，不然花点钱买期权做对冲。如果是我的话，我可能会花点钱买点期权做对冲哈，就是说看跌期权做对冲，很可能会这样子，但是这也不好说，因为具体情况的具体分析吧哈。好，
这个是未来的潜在风险啊，这个风险是非常大的，很有可能把美股带入整个调整，知道吗？这个风险是非常大的，因为道琼斯、纳斯达克以及 SPY 它都到一个比较大的压力区了哈。是这么情况。好，第二个主题就这样子讲完了哈。第三个主题未来的应对方案哈。前面两个主题可能在讲的过程中也稍微透露了一些吧，就是说我总体目标的话还是偏向于中概股哈。中概股的话我可能会在我未来的操作方案就是说我在周2、周3之前我是不打算介入的哈。但是如果说我的目标股，比如说阿里巴巴，它如果到达165或者162，我还是会介入一部分的，但是我不会说直接就是介入满仓这个状态吧哈，这么讲吧哈。这个也是比较如果我在162能抄到底的话，也是比较可观的，因为我原来的成本是175，然后这一次再做下来就变成162。它最低也就138还是140吧，上140最低也就这样子。如果能做到162，成本也是非常好的哈。这个是我未来的操作方案啊。就是等待为主嘛，清仓等待为主啊，清仓等待为主哈。但是除了中概股的话，像是一些股票也比较低了，像是那个 Facebook 啊，还有一个什么Facebook，还有一个什么那叫啥来着？有个股票代码是 PYPL 的那个价格也比较低了。还有一些这样子吧，因为我是有加了一部分的自选，如果说就是有兴趣的粉丝朋友想知道我就是目标就是准备抄底的那些股票是哪一些的话可以留个言，我到时候如果有人留言的话，我就到时候单独回复啊。我可以看一下我的那个列表里面是哪些股哈，是这么个情况哈。然后我这几天在干什么呢？因为我就是阿里巴巴就是解套之后嘛，这几天很久，就是因为我套了快半年了，很久没有做那个 day trade 了，很久没有做那个日内交易了，然后我就有点那个心痒和手痒，然后我就稍微操作了一下，结果因为确实是半年没做了，确实是犯了一些比较大的错误啊，是真的这几天是要亏损个就是总体而言要亏损个500-600块钱，本来是赚个1000来块的，但是现在还倒亏500多哈，本来是赚1000来块，现在还倒亏500多，是这么个情况哈。我这几天主要操作像是 Facebook 这些股票哈，但是因为大盘的位置比较高，所以我并不敢那个过夜，亏损了之后并不敢过夜，我是当天直接了结了哈，所以这并不是浮亏，已经是亏损在账上，我已经清仓了哈。这里面这几天的话，我是放了一些自己比较忌讳的几个法则啊。对我而言的话，日内交易我就是比较忌讳是多空双向啊。我比较忌讳自己就是说今天又做多又做空啊。我在开盘之前一般就会选一个方向做哈，就是明确它比如说涨到位了它会跌，但是我今天决定做多的话，我也不会去买 put 或者是卖空股票看它做它跌我是不会这样子，我就是再等它跌了再做多哈。但是我这段时间是比较犯忌讳，就是我又做多又做空，还有做多又做空。第一次是力挽狂澜把账户给扳回来，第二次就被多空收割了，被双割了。然后第二点的话，我还有一个机会是做期权我本来是非常忌讳，就是在日内交易中我做那个末日期权末周的期权，我非常忌讳这个，但是我这段时间也是频频触犯这个准则哈。人就是这样子啊，虽然我有准则，但是我也会就是不断的违反它，但是就是不断的修正违反，这个就是一个交易者可能就是每个交易者都会经历的一个阶段吧。我这个在之前，在1年还是在阿里巴巴被套之前，其实我就是已经克服了这个问题了，就是我这2个是绝对不会做的啊。但是这段时间的话是又触犯了哈。然后因为有很多原因，是因为我工作方面的调整，我上一份工作我本来说早上
10点多就开始去上班了，这个时候刚好开始看盘，比较安稳的看盘啊。我也偶尔可以抽个空看看盘，交易一下哈。但是现在这份工作是说下午2、3点才开始上班，这个时候我整个就时间是，比如说下午2、3点上班，你1点差不多就可以准备了。但整个时间看盘时间被割成2半，导致我心里就是比较着急。交易上面的话比较冲动哈，比较着急，比较冲动，就是急于见到结果啊，不想说今天白白的早起之类的。像这个情况，这个像是现在这份工作的时间，就对比上一份工作的时间，就是说个人就是不适合做日内交易啊，是这个情况哈，导致我也而且我个人就是半年左右没有操作了，没有就是说像这种做不就是昨天晚上决定的标今天就开始操作了，像这种模式我是比较半年来说没有操作了，所以说操作起来也比较生疏啊，介入的点都不是特别的好，像是 Facebook 这几天走的其实都是会正常操作的话是会有比较不错的利润的，但是我都是亏钱了哈，而且亏的还比较多哈。但是话说回来，就是说这些都是比较小可的事情嘛哈，大方向没错的话，这些都是还可以的事情吧哈，因为毕竟我在178我是抛了阿里巴巴，像是阿里巴巴现在这个价格我捡回来都可以获得非常丰厚的利润，但是我还是没捡，我并不觉得这里是已经调整结束了哈。3个主题全部讲完了哈，至于这些天的情况闲聊也说差不多了哈，那我们下期再见哈。其实我像是我这种就是说提前发布的视频，其实压力是比较大的哈。如果我猜错了，为了后面行情的走势，希望大家也不要怪我哈，因为我发这个视频是给大家参考一下，以及就是分享一下我的自己个人的操作方案哈，是这个情况啊。像是提前发视频的压力也确实是非常大哈，因为我这已经有点像是预测行情怎么走了，像是这个情况了啊。像是我老粉丝知道，朋友们知道，我是第一个推的股市那个波音哈，波音我当时操作的是中长操作波音哈，那个是翻倍了哈。后面我在近期是推了那个阿里巴巴我推的价格是150啊，当时我视频标题是160，但是我视频里面讲的是150哈，我说的极限位置是150哈，像是2个标的像是150，然后阿里巴巴最高到了180差不多吧，是吧？我想表达什么来着？像是，然后我前段时间有提示，就是要高抛中概股这个情况哈，现在这个期视频有提示，就是低吸的时间点以及点位，甚至都讲了哈。像是现在这种就是提前说的视频，但是它不一定每次都是准的哈。虽然前面视频准的，不代表这一次一定准，是这么个情况哈。我只是说我自己对大方向的把控以及说我自己个人操作方案拿出来分享哈。如果不小心说错了是希望粉丝朋友们能够原谅哈，因为股市它是讲概率的哈，不管你多么信誓旦旦，多么有把握，它都有失手的时候，甚至有的时候我自己也是模棱两可哈。比如说像是这中概股会反弹会回调吗？回调多少啊？我自己也是比较懵逼，也是走一步看一步的状态。我只是提供一个我个人就是的看法，我觉得会回调，还有1周的交易日的时间会回调，然后会回调点位大概是阿里巴巴到了165到甚至162这个位置哈，是这么个情况。所以说大家看这个视频最主要是还是说看看我的操作方案是怎么样的两手准备以及是说我个人的心得分享以及大方向的把控像这些是比较好比较有益处的东西我个人的话炒股已经应该是非常接近10年了哈，像是从普通的技术指标到整个图形或者是怎么样或者是怎么样或者是什么特殊的手法，什么抢帽子或者什么日内交易或者是什么像这样子或者是波浪理论像这样子我都是了解的，然后而且我是在这个基础上我最终确定这些都是没什么用的哈，股票还是只看价格所以说我还是只看价格，还是只看你的操作方案你仓位的调整所以说我最精华的部分就是拿出来分享，就最精华部分应该是方案这方面以及是自己个人操作的方面大家应该是看视频的话是主要是看这方面的东西那我们下期再见这期视频比较啰嗦录了14分钟多了我们下期再见嘛如果
阿里巴巴真的不是中概股真的调整了，那我会比较开心，就是比较自信一点再发一期视频。如果它没调整的话，那我可能再拖一拖再发下一期啊，因为我也觉得讲不中也比较没面子啊。大家下期再见啊，拜拜。